小伙子无论如何得帮帮我。我这把年纪了。苹果15，如果不买我孙女的，该打我了。一位大爷火急火燎的找我变现一块银元，这语言都没有表达清楚，家里边应该是出啥事了。可把你盼来了。哎，大爷你也别着急，这家里出啥事了？你赶紧给我看看。这么好的银元，这几个月为什么变黑了？银元变黑，这是属于氧化了。只要真假没问题就行了。我看你这个是大清玄3，这壁面压力这杠杠的呀，这一眼大开门的东西啊。我知道不假啊，我不是害怕银元变黑，是没钱嘛。是因为上一次掉下来除潮剂一下子泼到上面了。我说你这银元咋能黑？原来除潮剂泼上面了，相当于是银元的表层啊和这个除潮剂发生了化学反应，这个银元才会变黑的。因为银子这个金属啊比较活跃，你经常听别人说银子吸收毒素变黑，其实就是这个道理，不影响它的价格，这个你尽管放心吧。小林跟你说实话，我还是很担心，因为我孙女刚上完高考，上来给我要个苹果15，我只能拿银元来卖了。那现在高中生攀比确实比较严重，一部苹果15恐怕不便宜。我看你这个家庭条件也不太好，买苹果15这个事儿啊，完全可以让他孙女是找他爸买啊，毕竟你这放一块银元也不容易啊。他爸妈出外打工，光让我给他买，就是不给我钱。我是没办法了，才拿银元。那是你说这个情况我也能理解，孩子在外边打工离得远，这一下子买苹果15带好几千，应该是啊，他们知道你放了有一块银元，对吧？银元卖了，我感觉差不多能买个苹果15了。昨天我托邻居问问，他说一个苹果手机得5、6千。你说这一个苹果手机那么贵？那现在苹果15确实不便宜，这个手机主要是看它的内存和型号，内存越大越贵，功能越多越花哨越贵。具体买啥价位了，我感觉还得问恁孙女，你最好是让她去选。是的，我只负责出钱。对，因为上一次，有人给我1万多，看你能给我多少？那1万多的话，那应该是前2年有人给你出了价。这个大清玄3现在卖不到5位数，我是这么认为的啊。所以说你这个银元和这个除潮剂发生了化学反应，第一啊，它这个除潮剂没有腐蚀性。通过壁面可以看出来啊，如果像硫酸之类的，它与银元接触的时间长了，这个银元壁面肯定会凸凹不平整，所以没有影响。第二，你这个板啊，它也不是之前的板，大清玄3深板、浅板、带点板，3个板里边带点板是最贵的，一块带点板是深板、浅板的2个的价格。你这个是深板龙，你可以看一下它这个龙尾已经出晕。搁这个地方可以辨别出来，尾巴出晕为深板，大清状态主要是看它的花枝，你这个花枝一般，加上龙鳞，包括字口，这都是通货的美品吧。就目前你这个状态而言的话，我个人给你来看的话，5000左右吧。5000太少了吧？你该不会我几肉钱你来忽悠我吧？没有。那前年别人给我1万，你也图合着？那说实话，大爷，你也不要把我想得太坏。银元这个东西啊，完全是看状态给价来。第一，这个前2年价格确实比现在高很多。第二个，你这个银元目前的状态就在这搁着了，我个人看也就值那么多钱，因为这个大清玄3现在行情基本上也就5000左右。太少了吧？小伙子无论如何得帮帮我。我这把年纪了。苹果15，如果不买我孙女的，该打我了。动手打你，这孙女你看能把她惯上天了。我啥都不说了，我看你这瘦的皮包骨头，也确实是挺可怜的。这样吧，等会儿我带着恁孙女去买苹果15，就按她挑了选，无论花多少钱，我这都算帮你了。行，我太谢谢你了。不用客气。那吧，你叫恁孙女出来吧。好吧，我在下头喊她。对，那咱一块儿去，好吧。昨天家人说了发了一块铜板，这俺朋友想出卖我也给我买走。你说现在铜板都那么贵了吗？铜板确实也有几百块钱一个了。但是你这猛一看，确实像铜板，大小比铜板大，薄厚比铜板厚。我看着没错的话，这应该是朱砂绣的银元啊。咦，老板，你可别跟我开玩笑啊！银元这可能会生锈的，只有铜板才会生这种绿锈啊。银元其实是9银1铜，里边含了有一层铜。你像在潮湿的环境下生绿锈很正常。你看它这个边齿这一圈都是绿锈，是的呀。而这2面这是朱砂锈，这种朱砂锈你看呈红色，
是银元里边比较难遇的宝箱。你搁这朱砂绣能清楚的看到是一块北洋龙。你这说半天了哈，我这也没听明白。你那意思这不是铜板，是银元。对。那我回去再给俺朋友多要500块钱。多要500恐怕也不行吧？现在银元哪有那么便宜嘞？你普通的元大豆现在都1000多了，更何况这是一块北洋龙呢。虽然说壁面带朱砂绣，好歹壁面无伤无戳的品相啊。哎，主要是朋友之间嘛，多一点少一点倒是无所谓。那是，既然他张开这个口了是吧？收他一点钱，有那个意思就行了。听出来了，你对朋友也是比较照顾的。只可惜啊，你对银元行情不懂，不了解每个币种的价位。第二，最主要的就是这个银元也不是恁家传的，不然你也不会这么大方。关键是你难道没想过这个银元是恁儿搁哪来的吗？我问我儿子了，他说这块银元是他同学送给他的，经过我儿子同意了嘛，不是，现在都已经属于我的了。咱作为家长不能把问题想得太简单。咋了？你像同学之间赠予几块钱的东西，还得讲究一个有借有还。你何况像这种银元嘞，好歹现在也是无机文物了，更何况是一块朱砂绣的北洋嘞。你说的好像也有点道理，对吧？但是我儿子说，同学好心送给我儿子礼物，咱也不能给他退回去，对吧？我说句公道话啊，这个现在退回去也总比你现在乱卖强。那儿子多大了？今年10岁了。10岁了，现在也都上3年级呗。对呀。互相赠予啊，这个很明显是不合适的。我来告诉你为什么吧。一般像这种银元啊，在我们个人家里边，你都普遍都会把它当成传家宝。你想想该卖的，早些年那时候都变现了。对，凡是留下来的，都寄予很大的希望。加上你这个又是北洋龙，即使是我们大人，这也不可能轻易送人。我看你这个虽然说是一块长尾龙，但是它外边的包浆好啊，因为朱砂绣在银元里边也算是一个名誉品的包浆。因为银元氧化成这种状态很难，你看比朱砂绣算是比较均匀的。包括它的龙鳞，这两面的字口，对，这都是全身大，这种状态算是锦上添花了。平时你还真是可遇不可求，就目前凭你这个银元的状态来给你估的话，30千块钱还是有的。你不会给我开玩笑了吧？没开玩笑。现在银元都那么贵了吗？对，我家传的10几块银元，10年前才卖了几百块钱一个。那你10年前和现在对比，那价格肯定有区别。10年前我们用的东西啥都便宜。那毕竟通胀是其一，另外经过这10年的变化，像这种银元的币种啊，它这个版分类更细，价格所以说会有差异。你这么说也对，对我刚开始也没看出来是银元，对，估计我儿子他同学更看不出来。那是，我暂时先拿回去，我给他保存着，等他要了再给他说，不要的话以后我再卖给你。你有这种想法很危险啊！咋了？你这是摆明了想私通人家的东西，这种做法我不认同。你这种做法算是给孩子做了一个错误的榜样。我觉得这个孩子年龄还小，你应该鼓励他把银元给他同学还回去。万一哪一天人家大人对吧，家长再找你要，现在都很被动了，有身份了，到时候啊，我感觉你会很没面子。反正你别管了，我自有我的分寸。谢谢你了，老板。你自己看着办吧。